大家好，我是欧阳英。秋天来了啊，我们要顾你的肺部，尤其现在是冠状病毒啊，大家闻之色变，一听到人家咳嗽你就害怕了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保护肺部显得很关键。我们建议大家你要找几样东西，第一个白萝卜蜜水，第二个润肺的止咳莲藕根，很管用啊。我首先介绍第一个，叫白萝卜蜜水，怎么做呢？很简单，你准备白萝卜一条，这么大条啊，洗干净，连皮切片再切丝，准备麦芽糖，中药行有在卖的，南北货店可能也是有的，买一罐，再准备一个玻璃罐啊，稍微大一点啊，洗干净之后呢，用滚水烫过灭菌。因为细菌怕滚水，灭掉细菌之后呢，玻璃罐朝下，罐口朝下沥干，估计半天就干了。再把白萝卜丝跟麦芽糖同时放到玻璃罐里面，盖子盖紧了，摆冰箱冷藏1天，你就发觉麦芽糖不见了，麦芽糖竟然变成水了。我们有一个常识，大家都知道的，麦芽糖放冰箱是结块硬邦邦的，对不对？怎么变成水了呢？关键在哪里？在白萝卜。白萝卜酵素太强了，把麦芽糖给化成水了。1天过后呢，把白萝蜜水取30cc，加温开水200-300cc调匀之后呢，就可以喝上。那这个就会帮助你能够化痰，能够润肺。紧接着介绍一个很重要的，就是润肺的止咳莲藕根，等一下示范给各位看。现在介绍润肺的莲藕根，我们先看材料哈，红枣10粒，枸杞30克，生姜2-3片，红糖啊，特色糖、黑糖都可以的啊，准备20克左右。你要太甜也不好啊，不要超过30克啊，至少40克啊，自己拿捏啊，看喜欢甜还是不甜哈。莲藕粉是关键了，它是主角。莲藕粉30克，就是这个了啊，莲藕粉30克。我们做的方法很简单，把材料都准备好，洗干净，放入锅。我先放红枣，再放的就是枸杞子。然后呢，放姜，再放糖，这是褐色的糖，加上最重要的抗氧化水。我来介绍，这是2009年台大医院技术转移给民间量产的欧克林抗氧化水，是从这台出来的。这一台有病毒滤膜，可以将病毒吸附过滤掉，太了不起了。这抗氧化水还能够一样的有一个小分子的一个特性，让身体好吸收，可以避免体内经济伤害。这水太重要啊！我们把它倒进来，稍倒个3碗到4碗啊，一般的饭碗。750到1000cc 左右，好，那我们就开火去煮了。滚了以后，小火煮20分钟。好，紧接着呢，莲藕粉放在碗里面，要加水，调成莲藕粉的水，也是加抗氧化水，然后把它调匀了。水状的莲藕粉变水了，变莲藕粉的水了，进行什么？进行勾芡。刚才这个要滚过以后，小火煮20分钟，20分钟以后进行勾芡。勾芡大家都知道嘛看干了勾芡。等它再滚之后呢，看它滚了，再滚之后关火，给它焖上5分钟。就可以了，一锅锅凉凉。
这个润肺莲藕羹非常好吃。我们会建议大家，平常时候呢，你只要能够把这个当点心吃，就能够润肺了。白萝卜蜜水可以帮你化痰。假设大家走向养生之道，我们会帮助大家，你只要用上抗氧化剂，我们会帮大家开方，帮你跟全家人开这个食疗方，帮助大家每一个人都能够从今而后抵抗力增强，病症缓解，每一个人从今而后都能够健康长寿，活过150岁。感谢大家，祝福你。